山陀儿的脚步缓慢，不过外围环流在南区也降下了好大雨，多项之前在地震、风灾灾复工程以及便道也传出了灾情。县长徐祯蔚一号的下午特别南下，一路进行勘灾的工作，也确保工程工区的安全，呼吁民众在台风天尽量少外出，注意自身的安全。从三十号至今仍在海上牛步前进的山陀儿台风，从三十号至今外围环流在南区降下了好大雨。先前不论是0918还是0403地震，或者台风灾害地点严重受到了破坏，县长许正威下午南下一路巡视勘灾，尽量减少出入了，好不好？我有在掌握这个。从清水崩塌地到被冲毁的轮天便道，再一路巡查花75线石坪崩塌路段，以及富里乡蚊子洞便道，最后到玉里镇高寮便道，马不停蹄的现地勘灾，要求县政府建设处施工单位在台风期间确保工程工区的安全。第一个，我们的考量是第一个，因为花莲经过了0403，好，北区的0403，南区的这个0918。那在这今年这期间都有上千次的这个地震，所以有全县的部分，尤其是在0403之后，我们新崩塌区啊，全国新崩塌区是940几公顷，大概有935公顷是在花莲，等于说99%的新崩塌区都在花莲，所以我们都非常非常的谨慎面对。崩沛的雨量造成溪水暴涨，冲毁富里、轮天、蚊子洞以及玉里镇高寮、长梁共4条便道。而随着山陀儿台风逐渐逼近，南区市乡镇区域连外道路也受到严重考验。县长许祯蔚除了是现勘确保灾复工程可能受到的影响程度，也建议民众台风期间尽量减少进出灾复区域，避免发生危险。记者张敏泰、石玉兰综合报道。